这个男人被誉为草根逆袭的代表，42岁火遍全国，走红15年，不忘初心。有人想黑他，结果发现越扒越正，他就是南天门大将军大衣哥朱之文。我就是朱之文，朱之文就是普通人。2011年，山东来了个42岁的农民，穿着30块钱的军大衣，登上《我是大明星》的海选舞台，用一首《滚滚长江东逝水》夺得冠军。这个老实巴交的农民就是朱之文。命运的齿轮开始转动，3个月后，他站在了国民节目《星光大道》的舞台上，依旧是自己拿手的歌曲，嗓音出色，气息稳定。他一开口就引起了听众共鸣。由于水平太高，评委一度怀疑他不是草根歌手，甚至怀疑是假唱。结果没有伴奏的清唱依旧惊艳全场，一个月赛冠军让他真正做到了唱，也有了大衣哥这个称号。朱之文确实是草根出身，没有接受过专业的声乐训练，他的歌曲之所以打动人心，全靠日复一日的练习。朱之文1969年生人，家里的条件在整个村里都属于很穷了，日子过得相当紧巴。本来这日子就不好过，朱之文的父亲还早早病逝了，家里的壮劳力没了，朱之文只能辍学帮母亲分担压力。对朱之文来说，音乐是他这灰暗日子里唯一一束光。他喜欢唱歌，高兴时唱歌助兴，烦恼时唱歌排解忧愁，总之随时随地都能唱上几句。就是这么一个伤害不到任何人的小爱好，却让朱之文饱受讥讽。人们说他是不务正业，不好好种地，反而花时间练歌，他成为十里八乡口中的懒汉。本来家里就穷，还落个坏名声，这就导致朱之文20好几了都没找到媳妇儿，最后马上30岁了才在家里的安排下跟李玉华闪婚，连个像样的婚礼都没有，只有2床新被子。婚后的朱之文还是坚持练习唱歌，追寻他那看似遥不可及的梦想。对此，玉华选择了默默支持，甚至在最困难的时候，是玉华卖掉了自己的长发给朱之文治病。玉华的支持绝对是朱之文能坚持下去的重要原因。成名后也是多次公开表达对玉华的感激之情，没有玉华就没有如今的大衣哥。星光大道的舞台一夜之间让农民朱之文变成明星大衣哥。按说成名是好事，但对于朱之文来说却成为无尽纷扰的开始。走红后，朱之文先是对玉华做出出名不出轨的承诺，表态自己绝不会变心，不出轨，请放心。另外，他也没有举家搬到城里住，在他心里自己就是个普通的农民，哪怕出名了也是这样，做好农民该做的事情就行。因此，朱之文还是住在菏泽老家，有节目了就去唱2首，没有节目的时候继续在家务农，一点都不像红遍大江南北的人该有的样子。朱之文没飘，村里人却先飘了，知道朱之文出名了，兜里也有钱了，于是都来找他借钱了。朱之文本来就性格淳朴，一群熟悉的不能再熟悉的人开口求他，理由也是五花八门，他也不好意思拒绝，基本就是有求必应。然而钱往外面借出去了不少，来还钱的却几乎没有，甚至一提还钱就翻脸。显然不少人都将他当成了摇钱树。除了借钱外，还有一点就是朱之文本人是没有任何社交账号的，甚至不许家里人开直播，但村民却争先注册账号，整天待在他家里直播他的生活，对朱之文一家生活带来了很大的困扰。甚至到后来，不光是村里人，全国各地的人都来到他们村，有的是想见一下名人长啥样，有的就是带着目的来的。素不相识的人堵住门口找他借钱，甚至还有暴力踹门的，这种事情隔三差五就会发生，根本就拦不住。眼看这家门口一团糟，结果网上还有不少声音认为朱之文是故意炒作，理由也很简单，觉得都成这样了，为啥不搬走呢？不就是故意想让这些人给自己维持热度？这话简直就是没道理。他早就说过了，对这片土地他有无法割舍的感情，而且他自认为就是一个庄稼汉，不务农都不知道要干啥了，在农村已经生活习惯了，他一点也不向往城市的生活。明明是那些素不相识的人来堵他，结果却质疑他为啥不搬走，这不就是经典的受害者有罪论吗？问题难道不该在那些人身上吗？再说搬到城里就不会被人找到了吗？这2年朱之文热度也是降下去了些，家门口的人也少了，结果一句你就是朱之文又把朱之文给带火了。这次翻红也让网友看到了朱之文的另一面，面对网友的玩梗，他笑嘻嘻的接受，表示作为文艺工作者能给观众带来欢乐就足够了。另外从借钱来者不拒这一点也能看出来，朱之文确实是一个顶好顶淳朴的人。以前有个姑娘说自己身患重病，朱之文也没多想，直接转给人家3万块钱让她好好治病，结果没过多久收到一封信，封他为南天门大将军，这才意识到自己被骗了。再说说对玉华的感情，朱之文是真的做到了他承诺的出名不出轨，成名后有人撺掇他离婚，他一概置之不理。别看这次翻红了，朱之文生活照旧，有商演就演一下。这不最近新青年音乐节还请来了朱之文来摇滚，没人请他的时候，就跟玉华在家里种地，收收玉米，安稳的过好自己的农民生活。都说人有钱就变坏，但在朱之文身上，我们看到了他不变的初心。他是一个纯粹的人，一个真正的男人。活的是整天就好好的做人，你放心，你儿子也不会胡来的人，好好的
给我娶个媳妇，妹妹一出家，我就是再也不管世俗的事了。